寿司的做法：米饭250克，白醋1勺，黄瓜1个，香肠1个，紫菜片1个，鸡蛋1个。1剩米饭稍微热一下，之后倒入白醋捏散。2鸡蛋炒散之后倒入拌好的米饭搅拌均匀。3黄瓜和香肠切条。4把拌好的米饭铺到紫菜片上。5然后摆好黄瓜条和香肠条，利用寿司连卷起来就可以料波浪符。6成品欣赏，7成品欣赏。